没有咬它，而是毒蛇。那怎么办呢？他起初还不知道睡着了吗？睡着跑进去了，醒了，哎，什么？为什么就是这样？大腿里凉凉的，啊，伸手去摸，哎呦，是蛇，哦，不敢动，不敢动怎么办啊？叫人用剪呢、啊，剪开来，剪开来了，把脚伸开啊，他还是捆在一团啊，一团在那边不动，还是不动，为什么他觉得很暖了、啊？他正在舒服的时候，你走掉了，呵呵，所以这种情况，住在山上的人经常会碰到啊。从前的人啊，这个做女性做衣服啊，缝衣服啊，有一个篮子，竹篮子啊，装这个破布啊，很多破布啦、啊，或者是针线啦、啊，都放在里面啊，平常是就挂在那个墙壁上。啊，比如说靠住墙的地方啊，他就把这个篮子挂在那边，那后边这是山，蛇可以从那个地方进来，就跑到他的篮子里面去啊，啊，因为里面很多破布嘛，很暖和啊，蛇就那边睡觉了，啊，他这个白天呢、啊、想要拿破布来补衣服啊，伸手去抓，一抓连蛇抓下来，啊，所以经常有这种奇奇怪怪的事情，我在狮头山经验很多。我那个时候经常啊，十七八岁经常抓蛇，他跑到房子里面不把他抓出去不行啊，可怕啊！可是抓的方式啊，必定要有研究，否则把蛇抓死了也不是办法啊。那么因此之故啊，这个蛇它是很痛苦的啊，因此之故啊，他希望超脱，就是神道众生啊，禽兽类。土生道的神道众生，他也希望解脱呀，因为那都是一种苦恼的地方。所以摩诃罗伽要说奇轮呢、啊，我一笔先现摩诃罗伽身，而为说法令其成就，这是现八部身。在《感应传》里面找不到这些事实的记载，所以只好顺着文字做下文啊。最后是人与非人啊，把它分开来，先说人。若诸众生要人修人，我见人生而为说法，令其成就。这跟前文都不一样哈、哦。要人爱要做人，喜欢人生，他要修人道的福德，希望生在人道啊。那么观世音菩萨现人生而为说法，使他能够成就。这是最前面那些八部众生说的。他们想要超出，超哪里去啊？前面不是都说要出奇轮吗？天也要出天轮，龙也超出龙轮啊，乃至摩诃罗伽也超出他的摩诃罗伽轮。他们要超出，超到哪去？这里说明了要人，他爱要人生，想要转身在人道，转身在人道做什么？修人，人道可以修行啊，所以啊。这个飞宰相会啊，他在这个归峰大师的啊《圆觉经》的收抄的序里面，他就说过啊，那么天人正在享乐，不会修行啊；阿修罗正在斗争，也不会修行；三恶道众生正在受苦，也不能修行啊。正心律去菩提呀、啊，为人道为能儿。啊，正身心地，把心地啊，把它整修清净啊，去向无上菩提，只有人道，人才能做得到。佛也在人间成佛呀，啊，佛不是在其他各道里面成佛，都在人道里面成佛，所以人最宝贵，因此说人生难得啊，要得人生很不容易啊。那么因此其他各部上至天人都希望能够生在人间啊，那么他就现人生啊而为说法。菩萨在人道众生里面结的缘最最深，所以无量寿经里面也说，观世音大士至两位菩萨都是在娑婆世界的人修行成就啊，所以可见
观世音菩萨与我们这个世界众生因缘特别深，所以希望以人身来度人啊。那么在这个世间人道众生只要能够修学观世音菩萨的法门啊，得度的因缘是非常之多。那么徐子敬居士编一部啊观世音菩萨感应颂，用句颂的方式先写出来，然后一条一条加以分析，都把原书写出来，现在有原版的感应颂，很厚啊。那么这里面呢有很多记载啊，只要你动了一点心念，对菩萨有心要来啊礼拜供养，就能得到啊他的这个帮助啊。从前呢有一个人烧炭，烧木炭，烧木炭各位看过吗？现在已经很少了，从前在北部中北部都有山上的啊，把这个树木烧炭啊。从前有个烧炭的人，在山上这个采取烧炭的木料的时候，有一天在木料当中发现一只木料啊，这个木料的名称叫做鸭蓝，鸭蓝，鸭鸡鸭的鸭啊啊啊，鸭蓝木，蓝是兰花的蓝。这个树木啊，据说很硬，很细啊，丝很细，雕佛菩萨像最好啊。这个烧炭的人看到这个鸭蓝木太好了，而且这个像端呢有一点像观世音菩萨像，那个有一点像他的面相啊，因此他就把这个鸭蓝木请回去，准备保留起来呀，要雕观世音菩萨像啊，因为他是崇拜观世音菩萨的。拿回去啊，放在门边空地啊。那么因为工作很忙啊，没有很快就去做，把那个鸭蓝木摆在那边啊，没有去雕塑啊。那么过了好久的时间，有一天上山去采这个木料要烧炭的木料的时候，大陆有深山经常有虎啊。他正在找这个木料的时候，突然之间跑出一个老虎。他一看到老虎很可怕，跑也跑不掉，怎么办呢？突然之间草丛里跑出一个很丑的女人来，拿着一个拐杖就把这个虎赶走了。奇怪呀，这个地方怎么会有这么一种老人呢？脸相很丑，很难看啊。那么可是这个虎一看到他就害怕了，就跑走了，那么把他的命救下来了。因此这是救命恩人啊，当下就问这个老人啊，请问你是谁呀、啊、这么好帮助我啊。他说，我是你家亚兰木，听到吗？我是你家亚兰木。这个话一说，老人没有了。他坐在哪里想，我家亚兰木哦，原来我以前找到一个亚兰木要雕观世音菩萨像，还没有雕啊。菩萨化身啊，这个脸那么丑啊，回去看看他的那个亚兰木的上端的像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观世音菩萨就现出这个跟他亚兰木的像一样的这个身体来救他。假如他不是得到这个亚兰木想要雕塑观世音菩萨像，那一天就危险了，也许会被老虎做点心呐、啊。菩萨，观世音菩萨在人间因缘最深啊，所以心念不空过啊，能灭诸有苦，这是《普门品》里面的话啊。其次现非人，若诸非人，有形无形，有想无想。要度其轮，我以彼前皆现其身而为说法，令其成就。除掉人道众生之外，鬼神之类都是不是人非人，不是人道众生。那么这个不是人道众生是哪一类呢？有的是有身形的鬼道众生，他有身形；有些是没有身形的，例如五色界天天人没有身形啊。那么鬼神当中也有隐形的啊，也是无形。
那么如果这些人想要超脱，菩萨都会现身助他。游想有心理作用，心理会思想，游想三界内的六道众生差不多都是有想的。后边十二类生第七卷经文最后，十二类生里面呢，精神化为土木金石啊，还有空散消沉，这都是无想。十二类生这两种是无想的。那么这个无想众生，如果他能够祈求求解脱的话，菩萨也会现身去满他的愿啊。有想，因为他有思想嘛，当然可能呢会有祈求了。无想，只要他有啊，生到有想的情况，能够想要解脱的话，都会帮助他成就。要度经论，爱度脱他的原来的不是人道众生的鬼神之类，有形无形，有想无想之轮。我以彼前呢，皆现其身而为说法啊，我就是观世音菩萨自身，我会在他的面前现身啊，为他说法，度他，使他能够离开他原来的这一道啊，令其成就。藕益大师的文句解释这一部经啊，对于前面这些文字啊，就是三界六道里面的众生，它分两类，一种叫做他喜欢的这一类，就是让他能够成就啊。那么不喜欢的这一类，就是厌离的，厌离这一类啊，也能使他要厌离各道都能成就，所以叫做成就厌离啊。前面是成就爱要，他喜欢的让他成就，后边他要厌离的也帮助他成就，是菩萨的慈悲是不可思议啊，详尽办法来做度化众生事业。我们平常也会随分随地念观世音菩萨，不专不专也有感应啊，冥冥中啊，就我们想不到的这个不可思议的这个感应，自己不知道啊。无论是显感明印、敏感明印啊，时时都会有所出现啊。我虽然不是专修观音法门，但是对于观世音菩萨，我们一向都有尊敬的心，家庭也是这个供养观世音菩萨的习惯。那么因此平常时啊，不知不觉会有很多感应，自己不知道啊。等到事情发生了，后来想想，如果没有佛菩萨冥冥中加护，恐怕问题就很大了。我曾说过，25岁接狮头山圆光寺住持，26岁修大殿。哦，那个时候要钱呐、心都在向前看，什么地方有钱，我想办法去找处罚。那个时候刚刚有红绿灯啊，我这个土包子啊，到了台北去找士族，哎，那么刚刚有红绿灯啊，我还不懂什么叫做红绿灯呢，在十字路口啊，我就不管他什么红灯绿灯，我就跑了，就一步一步走过去啊，我没有用跑，一步一步走，哎，正是红绿灯了，这个车子各方面都来了，很巧的，我在中间，这边一部车子这样来，这边一部车子这样来，我就夹在中间，就是做夹心饼干嘞，啊，两边都是相差不到一寸，啊，到我身边他同时停下来，啊，两边都是这个室内的公车，他们看到，尤其这个司机伸头出来看，哎呀，你这个命太大了，命大命大，啊，他说我为什么都没有碰伤？很危险很危险啊，他们下来啊，车子都不敢开，先用方法把我这个身体移出来啊，然后他们才能开动啊，说这个命太大了啊，说如